这次张牧师要到儿童那边去独唱。刚才你们看到什么？下一代。刚才有二十几个孩子，那我所看到的不是二十几个孩子，而是二十年以后二十几个家庭，而也是二十年以后教会的长职同工就在这里啊，或者是他们到不同的地方去，但是这一些就是将来二十年以后是社会的精英啊，是教会的同工，是二十几个美满的家庭。所以当你这样子来看的时候，你就会感受到说这是我们将来的希望啊！那所以他们能不能成为这样，是谁的责任？我们的责任，我们的责任。所以这就是今天啊，我要跟各位谈的啊，信仰这代下代的传承啊。那各位，这是我们这一次退休会的最后一天，还是我们退休会的高潮？高潮啊、哦！所以，我们从9点到12点半，这是我们退休会的高潮啊！所以我们用期待的心和神，怎么样是借着今天早上的信息，还有借着今天的感恩分享，来对我们说什么？所以我希望你们能够开放你们的心，睁大你们的眼睛来看来听，到底在这最后3个半钟头神要对你说什么，对你的家庭说什么，对你们夫妻说什么，对你们做父母的说什么。我希望你们能够用这样子的态度来参加这个最后这个我们要进入这个灵修会的高潮的时候，神要对我们来说什么？好，那我们这一次大会的主题就是建立全人的信仰传承啊。那这个建立全人的信仰传承，就是从耶稣基督当他12岁的时候，他圣经已经这样描述啊，耶稣基督他的智慧和身量啊，神和人喜爱他的心就一起增长，那就是他的德智体群啊，这个用我们啊华人所熟悉的话，他的德智体群都一起增长。那你希不希望你的下一代是这样子的人？希不希望？那他们要这样，要从谁来开始？从我们自己开始。如果你不是这样的人，你很难叫你的儿女能够成为这样的人啊。所以过去我们谈到个人，谈到家庭，谈到教会啊，谈到社会，那今天我们等于是做一个总结，让我们知道我们怎么样子能够，我们一起来读一次好吗？个人属灵生命的成长，家庭幸福快乐的经营，教会突破传统的拓展，职场美好见证的榜样，信仰这代下代的传承。那我希望说我们这一次的这个退休会，我们不是只有知道而已，我希望我们就回去就是要做。所以这一本你们的手册很重要啊，希望你回去不要把手册就丢掉啊，甚至就留在这里丢在垃圾桶，那这个真的是非常对不起大会这么辛苦的筹备啊。而且你回去以后，我希望你能够再复习，或者是看教会用什么方法来跟进这一次的这5个信息。
那这样子让他继续的在大家继续在分享在讨论啊，也许你们过来一个月之后，哎，可以说哎，这一次我们的退休会这里头所传讲的信息我们实行了多少，哎，大家分享一下啊。所以不是只有今天啊，等一下大家感恩分享，而是过来一个月以后啊，所以各位你要有心理准备啊，就是各个小组啊，请你们各个小组啊，这是我的期待。当然我不是你们的牧师，我不能给你们这样子的要求，但是我期待说过来一个月之后你们各小组讨论说这一次的退休会那你们得到多少，你实行了多少，这样子让另外一半没有参加的人他也能够知道他你们所学的啊，跟他们一起分享。好，各位感谢主，让我们能够到了这一次的退休会的高峰啊。那我们来看今天神借着他的话语要对我们说什么。那这些话语呢，就在提摩太后书跟提摩太前书。那各位你都知道，这个提摩太前后书，特别是提摩太后书，那这是保罗要离开世界之前，他对他所心爱的儿子，就是提摩太，所讲的，这个从肺腑里头所讲出来的话，而这些话里头，当然这里头有很多跟教牧有关的，但是在这里面呢，谈到很重要的，家庭的观念，而这个呢，却是他要提摩太，你在做一个牧会的人。你要知道怎么样子来教导你的信徒，在家庭这一方面，让他们能够了解，怎么样子借助家庭来建立教会。各位，我们常常谈到教会的建立要怎么做，这样做那样做，但是从我过去的自己的经验，还有我的学生，我告诉他们说，你牧会就是要以家庭为基础来建立你的教会啊，所以你教会不是算多少，在这一次聚会多少人，而是哎这一次有多少个家庭来参加聚会啊，那这样子你才能够一个一个去知道说，哦，这个家庭只有一个人来，哦，这个家庭没有人来，那这样子的话你才能够从家庭做起。那每个家庭如果不是基督徒的家庭，而是基督化的家庭的话，那我相信这个教会的基础就非常的稳固，从家庭来建立起来的教会，那这个教会呢一定是不断的会发展下去。所以感谢主，让我们这次有机会这样子在这里来分享哈。好，我们现在从提摩太前后书里头来学习，到底我们该怎么样子来把这个信仰这代下代的传承啊。在我开始要讲这个之前呢，我先让各位，我想各位都很这个记得这一句话哈，推动摇篮的手也是推动世界的手啊，那当然现在不是用摇篮的啊，现在就是用更好的设备，我们那个时代是用摇篮的啊，我也是这样被摇出来的呀。但是无论如何，就像刚才我们所看见的这些儿童一样，你看他，哎呀好可爱好可爱，可是他可爱不可爱要看20年以后才知道所以他20年以后成为什么样的人啊，很重要，就是在当他跟我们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怎么样子来带领他们教导他们所以各位在这里呢那我要从马丁路德说起啊，我们对马丁路德的认识就是他是一位什么宗教改革家啊
啊，这是我们对他的认识。但是有一年啊，我去德国，我特别去看这个马丁路德以前牧养的教会啊，我看马丁路德怎么样把那个95条这个诫纲钉在这个教堂门口的那个教堂，还有看马丁路德的博物馆。那马丁路德博物馆的地下室就是以前马丁路德他们住的地方啊，所以我仔细的去看去了解，还有马丁路德的图书馆啊，所以这些呢啊，我都用功夫去考察去了解。我发现马丁路德不只是一个宗教改革家，他更是一个推动基督化家庭。那这个怎么说起呢？其实我们知道马丁路德呢，这个在1521年哈、哦，马丁路德他定了那95条的这个诫纲啊，那是在1517年的10月31号啊，1517年的10月31号，他把这个95条对教堂属卷。对天主教赎罪券的这一些疑问呢，他把它钉在那里。那从那个时候开始啊，就掀起了这个改教的运动啊。那马丁路德在1521年的时候呢，他就已经开始发表这样子的言论了啊。他说婚姻是神所设立，第一诫命也包括婚姻家庭。然后在他的婚姻论里头，他提到父母对孩子具有属灵的权柄，这是他还没有结婚以前他就这样做了。然后在这个1525年6月27号啊，马丁路德又做了一件惊天动地的事情，就是一位神父跟一位修女结婚啊。那这个在当时是一个大事，因为你们都知道天主教是不允许这个神父啊还有修女他们结婚的，他们是单身啊，一直要守单身的。那马丁路德那个时候是42岁，那这个Catalina那个时候是26岁啊，那 Catalina 算是马丁路德的学生啊，他们结了婚。然后他们生了6个子女啊，所以那马丁路德呢，在他的回忆录里头，在他的传记里头，我看过啊，那他就是他这个我是把它浓缩了啊，他认为婚姻是陶冶品德的学校，各位，你们在座结婚的人，甚至结婚很多年的人。你觉得是不是陶冶你的品格的学校啊？很多你要学习的是从婚姻里头学习，所以当你在婚姻里头有一些冲突啊，有一些矛盾的时候，你不要把它当作是，哎呀，我很倒霉，我怎么会嫁到这样的人，我怎么会娶到这样的人？你要认为我现在是进入婚姻的学校啊，我在这里学习啊。所以他甚至说婚姻可以取代神学院，修道院不是神学院可以取代修道院啊，因为在修道院里头就是在那里读经啊、祷告啊、默想啊，整天就是单独一个人在那里。可是在婚姻里头呢，学习到很多是在修道院里头学习不到的啊，所以各位，这些都是马丁路德讲的话哈。那当然，我刚才已经提到了，那我不花时间讲很多哈。那马丁路德甚至当时候，他还为这个妇女来争取权益，因为在他那个时代呢，遗产啊，丈夫的遗产不留给太太，是留给儿女的。但是他认为这个是不公平的事情，不应该的事情，所以他就去推动立法哈，推动当地立法，后来真的他们就把它改掉了啊，让
让这个太太可以继承先生的遗产。那这个都是马丁路德所说的过去，我们大概都不知道，但是我到了他的这个他以前住的家庭，然后看见他的一些著作就是有这个题，我是很简单的给各位，我所以这样提就是让各位知道说这个宗教改革运动让我们能够真的很自由的来敬拜神，能够读圣经，但是请你不要忘记就是在婚姻家庭这一方面也是在宗教改革里头所得到的非常重要的观念遗产所以我希望说我们能够在这一方面 多知道，所以那我们现在来跟大家一同来思想，就是我们的信仰我们这一次来参加这个聚会觉得我们在这里真好那这个基督的信仰实在是对我们个人、对我们的家庭、对我们的事业都有很大的影响。那你希不希望这样子的影响也能够影响到我们的下一代呢？你希不希望？希望。只有几个人希望，其他人都没有，后面也没有听到声音，希不希望？希望。那我们希望呢？那就我们好好的来思想一下，到底我们怎么样子来让这个信仰可以继续的传承下去？那我讲到最后呢，我也会放一个五分钟的短片给各位来看，说我们家我们是怎么做的啊？好，那这个，所以你看，在这里我要分三方面跟大家一同来思想这个这个你也许你就慢慢会注意到我的讲道呢，大部分都是三点的所以有人叫做书三点我教我学生的讲道法也是三点的所以各位在这里我们来看这个父母的信仰具有什么权威性父母的信仰具有权威性，父母的信仰具有传递性，父母的信仰具有影响性。我要从这三方面跟大家一同来思想我们怎么样把信仰从这一代传到那一代。首先我们看我们的信仰是父母的信仰具有权威性，那你不是因为你做父母你就有权威不是的，如果你这样想那你就错了当然我们做父母我们非常辛辛苦苦养我们儿女我们觉得说我们很有权威儿女一定要听我们的。那各位你们也知道在西方世界里头你这样的想法呢很难可以做得到但是各位我要跟各位一同来思想父母的信仰具有权威性。首先这个权威是来自上帝的话语，当你有上帝的话语在你里面，当你活出上帝的话语的时候你才有从神那里来的权威。所以你能够做父母是神给你的权柄是神给你的特权所以你一定要知道说从神那里来。所以保罗也跟提摩太讲得很清楚你所学习的所确信的要存在心里，因为你知道是跟谁学的。在我们中文看不出来这个谁是单数副词，但是在希腊原文里头谁是副词就是说其实提摩太他从很多各个不同的来源来学习，但是保罗在这里告诉他说你从小就明白圣经，所以很显然他这个学习是从哪里学来的？家庭，从他的父母那如果你稍微了解的话，犹太人的孩子他们从5岁开始就要学摩西五经，而且还要背摩西五经所以这个是犹太家庭几千年来的传统是这样子。所以保罗在这里才说你从小
就明白圣经。所以他不只是读圣经哦，他也明白圣经。当然这里当保罗对提摩太所讲的圣经是指旧约还是新约？旧约。旧约，是旧约。所以各位，再次提醒你，旧约很重要，旧约很重要，你不要只是都是读新约啊，因为新约是从旧约来的啊，所以全本圣经当然都是很重要，但是这圣经啊，这个旧约圣经就是当时候读的，当时候当然还没有分旧约新约。可是他就告诉他说，这个圣经能使你因信耶稣基督而得救的智慧啊。所以在这里我们看到这个权威是来自神的话语啊。所以在这里保罗就提醒他啊，让他知道啊。所以在这里，而且所以加尔文当他在解释这一段经文的时候，加尔文就是这个继承马丁路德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人物啊。他说提摩太在他在孩子的时代被母亲抚育，他除了吃这个母乳之外呢，他还吸引到近前啊。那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他母亲在乳养他的时候，就已经把这个近前传给他啊。那我知道有一些妈妈呢，孩子这个在吸奶的时候呢，也带他做泄饭祷告。当然不是泄饭，而是泄乳啊。但是就从小就是带他祷告，带他祷告，这样有什么事情就带他祷告，所以他就有那个观念。虽然你说他这么小，这个 baby 他懂得什么？如果你这样讲，你就是没有好好的读诗篇啊。诗篇大卫讲得很清楚，我在母腹中啊，所以他在母腹里头，他就能够感受到这个近前啊。所以我们非常注意到这一点啊。所以我们首先要对这个圣经啊，神的话语啊，不是只有来参加个夏令会，或者是每个礼拜来做礼拜一次，当然是很好，但是各位，我期待也希望你以后都养成读经祷告的习惯这个每天亲近神，我们这个亲近神，这是你的安静的时间，英文叫做什么？Quiet time 啊 ，QT 这个字你听过吗？有没有听过 QT 这个字 ？QT 就是 quiet time 啊，所以我们要每天有 QT 啊，每天 QT， 每天 QT， 跑得快，跑得快，一天没有 QT， 两天没有 QT， 真奇怪，真奇怪啊，你一定要 QT 所以请你记得 QT 啊。所以你如果今天没有 QT 了，就发现不行，我要赶快补上去所以当你每天有 QT 的时候，你的灵命就在成长了。而你灵命的成长，讲到你的儿女你虽然不必跟他们讲什么，但是他们会看得出来说，我妈妈我爸爸在那里读经祷告那这也是我从我的父母的印象就是这样半夜起来的时候就看见妈妈在那里读经那这个印象都非常的深刻所以林肯也这样讲他的英文的原文是说 No man is poor when who had holy mother No man is poor who hadHoly Mother 是母亲敬虔的，儿女并不穷这林肯他从小就很穷的你们知道林肯的传记但是呢，他从他的母亲，他就感受到说，我不穷，因为我有神的话语因为我有母亲的爱是这个是很重要
那权威来自对父母的信任哈，所以第一个权威我们来自什么？上帝的话啊。第二个权威来自对父母的信任，我们做父母的要给我们的儿女有一个安全感，有一个信任啊。我们华人很会要求啊，我们的儿女做这个做那个啊，那达到你的要求你就满意，达到不达到你的要求啊，你就会发飙。那但是不是这样子的哈，哎，我记得有一次啊，几年前我到旧金山啊去带领聚会，也是像你这样的这个退休会，但是他们的退休会是在旅馆，一个很大的旅馆，哎，可是他们教会很聪明哦，哎，他们呢是住在那个旅馆，用他的 facility， 但是他已经先跟那个旅馆讲好，就是所有的食物他们从外面带进来啊，都是中国的食物啊，华人的食物啊。那这个一方面也合华人的胃口，另外一方面更重要是什么？省钱，省很多的钱。你想看在那个大旅馆里头，如果你三餐都吃他们的东西，那这个费用是几万块钱的，因为他们也是100多人，将近200个人啊，成人哦。啊，还有青年，还有儿童啊，所以等于总共300-400人在那个旅馆里头，那这个是不得了的开支啊，哎，所以他们是用这样的方法，哎，大家坐的哎睡得舒服，然后也吃得很痛快，呀，那我要讲的是那个牧师他去机场接我的时候，他跟我讲一件事情，他说啊。他有个儿子，他是个儿子，当时候他跟我讲的啊，那是几年前的事情，他的儿子在读高中，可是他这个儿子呢，就是非常的叛逆，非常的叛逆，头发留长长的，然后呢，就是调皮捣蛋啊，要来教会就来，不来就不来，这样子哈，让他们非常的头痛啊，他们用各种各样的方法。啊，威胁利诱都没用。后来，他们那个牧师夫妇他们就商量好了，有一天就找他儿子来，跟他说：“儿子，不管你有什么样的表现，我们都爱你，我们都不要求你，因为你是我们的儿子，所以我们爱你。”就这样跟他讲这一句话，所以。哇，这句话呢，竟然感动了他这个儿子，啊，因为他的爸爸妈妈很清楚跟他讲，不是因为你的表现好，所以我们爱你，因为你是我们的儿子，所以我爱你。哇，这句话就给这个孩子一个很大的反省，也给他很大的感动。所以，哎，从他们跟他讲这句话以后。这个孩子就改变了，就慢慢改变了啊！他自己，因为他过去还是有这个登机嘛，哦，所以父母从小打的登机还是有用。虽然他在中学的这一段时间，这个叛逆了，哎，但是呢，哎，他就又回到神的面前，然后这个认真的参加教会聚会各方面，那功课也开始进步了。本来他差不多要背诵了。但是现在他功课就恢复起来了，越来越好了。所以他高中这两年哈，从高二开始，哇，他的成绩就进步很多，然后迎头赶上啊。那后来大学就考到了一个非常好的学校啊。这是莫斯夫妇这样子跟我讲的，所以我哎。他这句话我倒是学到了，哎，就是说我们华人父母太会要求我们儿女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怎么样啊，要看他的表现，哎，但是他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把他的儿子挽回过来了，所以他的儿女对他有信任，对他信任呢，说哦，你爱我们不是因为我的表现好。而是因为我是你们的孩子，那他就有一个安全感了，哦，啊，不必积极的一定要表现什么给父母看，
也许你们也听说，有一些孩子啊，父母一定要他读一些，一定要他读工科，然后他拿到毕业证书以后说啊，你们的要求我已经做到了，这个毕业证书还给你，那我要做我自己的事情。这一种例子常常听到，所以这个就是给我们一个注意哈，所以我们一定要让我们的儿女能够信任我们，知道我们真的是爱他，不是因为他的表现我们才爱他啊。所以各位，所以我们的权威来自神的话语，我们的权威来自对父母的信任啊。那第二方面，父母的信仰具有传递性啊，就是我们会把我们的信仰传递给我们的儿女啊。啊，这里头这些经文等一下我就会给你看。所以怎么样传递呢？借着个别的教导传递，这个个别的教导还是免不了的，借着生活的榜样传递，那这个更是重要。你看他底下这个图，你看他为了教他的女儿这个做家事，父母亲都戴起这个厨师的帽子，也让他戴上厨师的帽子，这样子一起来做哈。这个就是父母要有一点创意啊，就想到说到底我们可以做些什么。好，我们来看看到底这段圣经对我们说，借着个别的教导传递哈。那提摩太后书一章五节就讲得很清楚了哈。你的外祖母，你的祖母现在在你的心里，所以这样一共几代？三代、三代的信仰传承、三代的信仰传承、这个我深信也在你的心里，所以这个个别的信仰传承呢、影响就非常非常的大、我很喜欢诗篇144篇12节这句话、请你一定要写下来，因为我看新旧约圣经就是只有这个地方提到，有儿子提到女儿、这个儿子是怎么样养的，女儿是怎么样养的，在这句话里头就给我们看到了、他说我们的儿子幼年就好像树栽子长大，这个男孩子呢这个树栽子你要让它长大，你一定要旁边要给它雕、要 有东西竖起来，可以让它可以正常的发展、直直的发展、那这个男孩子呢比较调皮，一般来讲、比较调皮比较好动，所以你要、用这种方式。那女儿呢，女儿就像垫脚石、是这个垫就是大理石的垫，当时候建工的时候、所以要细心的给它雕塑，让它可以成为一个非常漂亮的、这个柱子、是这些、所以各位你们看到这个父亲很耐心的在教他的孩子骑脚踏车、那这个也是不容易，刚学的时候常会跌倒啊，你们注意，他父亲很注意、他这样是让他戴安全帽，然后这样子细心的这样子来带他、那这个就是做父母的、教孩儿男孩女孩是不太一样的、那我们要了解他们的个性，所以为什么说我们做父母你一定要看书，你或是听讲课、你不要光只是这样子，当你的孩子渐渐在长大的时候，他进到青少年，你要了解青少年的心理，你要读这一方面的书、所以我希望你们可以注意到、那这个、所以 我只好再自我推销一下，我那一本这个精彩的基督化家庭这一本、就是写得很详细、对儿童是怎么样教养的、青少年是怎么样教养的、根据他们不同的心理生理状态，你要怎么样子去带他们、我希望你们有机会可以看看，那里头也包括昨天在 workshop 里头所讲的这个家庭祭坛怎么样子去做、所以这些呢、我希望、很多的教会他们就用这一本书来做他们小组的产品。
要啊，所以全教会一的各个小组一起看，然后一起读，同一个进度啊，那这样子啊，这个教会的负责人告诉我说，他们这样子经过一年以后，整个教会的形态都不一样啊，因为他们有照这本书里我所做的去行啊。那这也是感谢神的恩典啊，那就是我几十年的牧会经验，还有几十年的家庭的经验啊，所领悟出来的一些东西。当然这里头最重要还是圣经里头的话语，我觉得神的话实在是非常非常的奇妙啊，几千年前所写的圣灵感动这些作者所写的，到现在还是站在时代的前端在带我们往前走，不管这个时代怎么样子的进步，但是神的话语是永远在前面带领我们做我们指路的明灯。所以请你绝对不要说哎呀这是几千年前的东西现在还管用吗？非常的管用，而且你不照这样做哎，你会出问题的啊！所以各位，我希望你能够真的好好的 QT。 好，然后我们还有一个传递很重要，是借着生活的榜样传递。好，我们一起来读好吗？我今日所读的话，都要记在心上，又要殷勤教训你的儿女。无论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很明显的，各位你一看就知道，这是在家庭里头，家庭的情景。发生了，所以你在家庭里头无论是你的个别的教导也好，或者是你没有做什么你没有告诉他什么也好，他们都在看都在听我想我们也都知道说，现在的孩子比我们那个时代这个他接受的资讯比我们多得不得了而且他在看什么资讯你都不知道那所以我们更是要让他，当他看这些资讯的时候，他更看到他的父母是什么样的父母，这一对夫妻，你们夫妻是什么样的夫妻啊？他也许他不讲，但是他看得很清楚，他看得很知道。现在的孩子精明的很啊，所以你不要以为他不知道啊。所以你们夫妻如果有什么不同的意见，父母有什么要争吵的也好，一定要关起门来，绝对不要在孩子面前。这是 Golden Rule， 这是 Golden Rule。你如果不这样做呢，你的孩子没有安全感就好像昨天有人说，哎呀，我爸爸妈妈吵架，是不是他们要离婚了？因为在他们的所接触的环境里头，离婚的父母很多，他的同学。所以他一看到父母吵起来了，特别也许因为孩子的事情吵起来了，那他一方面很内疚，然后一方面他又很害怕，那这个对他心理的伤害是很大。所以如果你们有不同的意见，一定是关起门来讲，绝对不要在孩子面前在吃饭的时候来讲这个事情，来指责对方。这些都是我想我们应该要遵守的纪律所以各位，这个是我们的家庭我们一同出去玩是接下来的还可以了帅哥美女帅哥美女要一起讲那这是我女儿还有她的先生，还有他们的女儿那这个女儿她已经大学毕业，她现在在工作这是我儿子这是我媳妇我媳妇是加拿大籍，所以我的这三个孙儿女他们都有加拿大籍
所以他们也都在 Vancouver 的 UBC 读书，三个都是在 UBC 读书。那他已经毕业了，那这个他这个去年的八月结婚了，也是就住在 Edmonton， 也是在加拿大啊，然后这两个还在 UBC 读书啊。那我的儿子和媳妇他们就是在伊拉克啊，所以这些我们说这个父母的权威借着神的话语来传递啊，那这个神的话语不是我们自己而已，而是从小像我的儿子女儿，就是教导他们自己读圣经亲近神啊，不是你来读圣经给他，就是慢慢的就是让他们自己跟神建立关系，这样子你要确定你的儿女是跟神建立直接的关系，而不是因为你的关系，不是因为你要他去教会所以他去教会不是因为你要他读经所以他只好读经，现在在家里只好听你的那以后出去以后那就自由了，不是这样，而是让他能够直接跟神建立关系。那这个就是从小我的父母也是这样子教导我们的，所以我的父母呢就是确定要让他让知道说这八个孩子他们都是会直接跟神建立关系直接让神祷告亲近神这样子所以这个所以我们就是很自然，那当我们在教我们的儿女的时候我们也是这样子就是让他们这个我们只有两个孩子，有时候我跟叔叔们说哎呀我们不要输我的妈妈那么惨嘛我妈妈八个我们才两个儿子们叔叔们说够了够了那我有什么办法感谢神因为我已经讲过我们家庭不是没有问题，我们也是有问题，他们也是有青少年的问题，让他父母很头痛但是在主的爱里大家彼此包容嘛总是常说一句 give and take，give and take 有时候我们就是要 give and take 这样子彼此互相的交换那这个就是我们每年我们都有一每两年我们有一次的这个家庭旅游那这个也许你不知道，这是在台湾的澎湖，台湾的澎湖澎湖现在已经如果你们有没有人去过澎湖？只有两个人澎湖现在已经发展成为非常漂亮的观光的岛跟我们以前去的又不太一样了，哇，这个非常的漂亮，非常的好所以我们在那里，我们有每一次我们有在一起这样子那这个就是感谢神的，我们借助旅游，这个是我们参加这个苏家的旅游呢我们就大家跳起来很高兴来帮助这是我们家的一个传统之一啦，我们都会这样子跳如果你有机会看到我怎么跳在这里跳得还不错吧那这个是我们一家人的我们暑假，所以我们两年一次我们出外旅游，借着旅游来做家庭传承我们不是只有纯粹旅游来做家庭传承。那等一下我会给你们看一个文中的影片，就是看我们怎么样借着旅游来家庭传承信仰传承然后这是我们苏家一起的家庭传承就是借着这样子让他们感受到说我们是在这个大家族里头的一份子，而我们这个家族是敬畏神的家族。
至少把这个印象啊，把这个观念带给他们，而他们也会知道，以后他们成家立业的时候，他们也会这样子做啊。所以这也是成为我们的一个传统啊，这样子下去啊。所以各位，那这个是刚才我们谈到父母的信仰具有权威性，父母的信仰具有什么传递性啊？那现在我们讲一个很重要的啊，跟教会很有关系，父母的信仰具有影响性。那这个影响就是家庭对教会的影响，因为教会是什么组成的？家庭组成的啊。即使是单身，他也是一个家庭嘛，因为单身一个人吃饱就是全家吃饱了嘛，所以他也是一个家庭，所以不管他的婚姻状况怎么样，这个教会是由家庭组成的，所以这个家庭如果有一个教会有更多的基督化家庭，那这个教会一定是更兴旺，而且这个家庭也能够产生领袖，这个无论是教会里面的长子啊，或者是传道人啊、宣教师啊，很多都是从家庭里头出来的，所以家庭的影响力是非常非常的大，这个就是为什么我在这个最后一堂的时候，就是在总括我刚才所讲的，无论是个人。你个人、家庭、教会、社会，那这个就是要靠我们在家庭里头的影响力来影响这个整个的教会跟社会啊。所以圣经讲得很清楚，这句话我想我们也都知道，可是我们看了以后总是觉得，哎呀，好是好，但是好像我们做不到呢。那保罗他跟提摩太，因为提摩太那个时候在以弗所牧会啊，所以他就提醒提摩太说，你牧会的时候你要告诉你们教会里头的同工啊，要好好管理自己的家，使儿女凡事端庄顺服，人若不知道管理自己的家，焉能照管神的教会呢？因为神的教会是个大家庭，所以这句话，换一句话说，就是你要知道你的身份，你不是只有在教会里头热心爱主、服侍主就好了，当然这个是很好，但是你还有更基本的责任。有一次，我在这个电视上面看到这个美国上一任的副总统就是 Pence 啊。Pence 是川普做总统的时候 Pence 做副总统，他在一个公开的场合里头，他在演讲，他演讲的时候怎么说呢？他说，我有三种身份，第一种身份我是基督徒，第二种身份我是父亲，我是丈夫，第三种身份我是美国的副总统。你看他把这个优先次序讲得很清楚，先是他跟神的关系，然后谈到他跟家庭的关系，最后才是他职业上的关系，所以我听了以后我非常的感动，他敢在这个公开的场合里头就这样子宣布，他自己的优先次序是什么，所以我想我们在座各位，我们也是要把你的优先次序把它弄对了，那这样子的话，我们的家庭才能够幸福美满，或者的话一定会有问题的啊。所以在这里就是给我们看见另外一件事情，我也顺便提一下我希望我们差不多时间，我们的时间是到了到十点，那差不多到了吗？对不起，对不起，那我就加快一点哈，好，所以各位，所以在刚才我们看到的这段圣经呢，
那另外就是谈到在教会做女执事的该怎么样，在教会里做执事的该怎么样，那这些呢把它扩大，就是说你在教会里头参与教会的侍奉的人啊，当然因为执事女执事还是很有限，但是参与侍奉的人你就要知道说你怎么样子能够在你的家庭生活里头有好的见证。很多时候请你不要对号入座，但是很多时候我因为我牧会很多年嘛所以我也看得很清楚，很多时候在教会里头兴风作浪，或者是在教会里头发飙，在教会里头跟人家冲突的，常常是他在家里头就已经先跟家人冲突了，所以或者是他在家里头受压抑了，所以他就来教会里头发飙。我再说一次，你不要对号入座，我完全不认识你们但是这个是我看到的事实看到事实，甚至有的夫妻在来教会的途中就在车里头就吵架了然后他要赶快上台做侍会你看他怎么能够做得好呢他要上台来带敬拜所以各位就是要非常非常的注意这些事情，这个圣经是你看这个是2000多年前保罗对提摩太所讲的提醒他的话，你看今天是不是这样一样所以我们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好，所以各位这一本呢至于我和我家牧师带过来的至于我和我家，这里头就是写我的父母怎么样从小带我们8个儿女的一些过程还包括到后来他们这个离开世界回到神那里去的时候的一些记载还有我们儿女们对他的一些回忆就在这个地方你们有兴趣的你们可以看一看那这里头还有一片这个还有一片 CD 这个 CD 差不多15分钟那就是有另外一些很精彩的一些描述那现在也有CD 已经做成这个叫什么都可以，如果你们要的话可以看好，所以各位弟兄姊妹，那我们信仰传承的结果是什么呢？你说哎呀是不是你要我们花那么多的心思做这些事情，那会有什么效果吗？在103篇17节18节，请大家一起来读好吗？请。但耶和华的慈爱归于敬畏他的人，从亘古到永远，公义也归于执事之人，就是那些遵守他的约、纪念他的训词而遵行的人。如果你是那些遵守他的约、纪念他的训词而遵行的人，耶和华的慈爱呢，是归于这一对夫妻，也归于他们的子子孙孙。所以各位，请你相信神的话请你尊重神的话那你说哎呀我现在的情况好像不是这样，没有关系It's never too late to start. 所以你一定要知道说神的话是永远确立的，因为他在这里提到说你从亘古到永远所以请你不要灰心，也继续的照你所这一次你在这里所领受的去做，会碰到困难，会碰到拦阻，这是一定的，因为撒旦魔鬼最不喜欢的就是什么？最不喜欢就是基督化家庭，因为一个基督化家庭呢，就会影响到教会，就会影响到社会，
他就是要破坏家庭，他要让你们夫妻不和睦，他要让你们亲子不和睦。这样子的话，哎，你们在教会就不能发生作用了，哎，你们在社会上啊，就不能发生作用。这是撒旦魔鬼最喜欢看见。所以每一次当你们夫妻会有争吵，每一次当你们亲子之间会有问题的时候，你要知道这是一个属灵的征战。那属灵的征战一定要靠属灵的武器，就是祷告。如果你不能够做什么，你就是拼命祷告，你就是花时间祷告啊，来然后求神给你智慧，知道怎么样去处理目前的情况啊。所以各位，我们不是在这里轻轻松松的在讲这些夫妻关系啊、亲子关系啊，而是我们今天在这个末世的时候，我们面临的是属灵的征战。所以这个属灵的征战，我们一定要齐心努力，大家彼此互相扶持啊。什么人的家庭有什么问题，或是怎么样啊？如果你肯让其他人知道，你也不要觉得说，哎呀，家丑不可外扬。我希望说我们在教会里面呢，大家彼此互相扶持。当然，这个我们尊重个人的隐私。如果你不肯讲，那也没有关系。但是如果你肯分享啊，至少小组里头人，或者是让我们的教牧同工知道，那这个这也是一个 golden rule， 就是说别人讲的事情一定是保密的啊。所以这一次这个有十几个人来跟我们。话啊，这些，请你放心，我一定是保密的。这个是我们做教牧人员的一个最基本的守则嘛，所以，请你们放心，然后我们都，这样子，大家一同彼此提醒，那这样子才能够建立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啊。所以，这个是这本呢，又是另外一本书哈。刚才你们所看的这本《至于我和我家》。这是我父亲这一方面的，那这一本呢是我母亲这一方面的。我母亲她们也是一样，也是我从祖父信徒，然后就我母亲当然就是我母亲的父亲啊，我母亲的父亲，那他养育了六个女儿啊，他没有儿子，他六个女儿，这六个女儿他们又他们的子子孙孙啊。他们大部分都在台湾哈，那这是一个家谱，很长很长家谱，我只印其中的一部分。那这里头为什么写荣神一人代代传的谱系哈？那我们很注重家谱，其实圣经是很注重家谱的啊，因为一代到传代，甚至上帝常常这样讲：我是亚伯拉罕的神、以撒的神啊，还有什么雅各的神？为什么他不厌其烦的这样讲，他就说我是神就好了。可是他一定是这样子讲下来，就是说信仰是要传承的，哦，所以请各位注意啊。那在这里呢，这个家谱很长很长，但是在这里呢，我就是要让你看见，我们把这个家谱里头，我们这里头这个家谱有一百多人哈，那这一百多人里头呢，哪一个是传道人？哪一个是宣教士？哪一个是教会的长老？哪个是教会的执事？我们都特别用把它标出来啊，就是让我们的家人知道，也是让大家知道说，这个从一个敬虔的父母他所带出来的后代，就是成为教会里面非常重要的影响人物啊。无论是在教会、在社会，还有他们是在社会上做什么的，也都有标示出来啊。这是一个很长很长的家谱。那我妈妈这边的亲戚，我们也是一样，两年聚一次哦。但是我妈妈这边的亲戚大部分都是在台湾，所以今年十月我们要飞回台湾，就是参加这个聚会啊。所以他们现在已经都开始在筹备了，旅馆也订好了啊，那这个聚会的房间也订好了啊，就是这样子啊，所以那我爸爸这边的大部分都是在美国啊，所以我们都是在洛杉矶聚会。我妈妈这边呢，大部分都在台湾，所以我们要飞回台湾去参加聚会啊，我们非常看重这样子的聚会
因为这个是很要紧的一件事情哈，啊，所以请各位注意一下这个精彩的基督化家庭哈，我希望你们能够这个买一些去可以去看一看哈。好，现在给各位看一个影片啊，短短五分钟的影片，谢谢。大家好，我是苏文龙牧师，我今天很高兴能够在这里跟各位一同谈一谈家庭旅游的信仰传承。这个基本理念呢，就是说我们要建立我们家庭之间的亲情，那特别是我有一个女儿一个儿子，然后又有四个孙儿女，我们刚好十个人啊，这一家人，那我们又分散在各个不同的国家，所以呢彼此之间的联系除了我们在线上有交流之外呢，那也希望说实体的能够常有机会在一起，那当然在疫情之前那更是方便了。后来我的儿子他在中国，所以我们就一起到中国，从2011年开始我们就有这样子的活动。后来我女儿又到了台湾，所以我们就又一起到台湾有这样子的旅游。每一年或两年我们就会在美国或在韩国在菲律宾在纽西兰在日本，都是我们事先安排好时间地点，就大家就到时候一起去所以这个成为我们的一个习惯。除了观光以外我们还做什么呢？当然免不了我们一定会有家庭礼拜的时间这样子大家在一起分享一起祷告彼此带祷那这是非常甜美的时刻。还有我们会个别约会我的孙儿女要求说我们要个别跟他们谈话多了解他们，他们也想了解我们所以这个是每一次我们都必定会有的。那我很印象深刻的就是说我们在菲律宾曾经在海上浮潜 snuggling 在纽西兰的时候我们租了两部车睡在车上吃在车上非常的快乐，也是一个团体性的活动。晚上有时候我们就会玩游戏，那这些年轻人的游戏我实在玩不来，但是呢只好跟着他们硬着头皮每一次都是我输得最惨，但是他们就很痛快那就好了这个果效怎么样呢这个果效我认为是很大的，因为他们就自己养成习惯了，他们自己家也会这样子去旅游我的孙儿女呢，四个孙儿女他们都住在不同地方，他们也会在线上约会他们的感情也建立起来了。当我们有苏家大团圆的时候我这些孙儿女他们也认同了这个他是苏家的一份子，所以他就会愿意到苏家大团圆里头去参加这些都是非常好的效果。这种的信仰传承他们领受到了，所以他们到大学去读书的时候就主动的会去参加团契，当他们交朋友的时候都会找基督徒的朋友这些都是这种旅游的信仰传承所带来的。那各位也许你说哎呀我也很希望能够这样，那怎么才能够达到这种程度呢？那我要提醒各位，就是说你一定要先建立好你们彼此之间的关系，而不是说到时候说要去他不一定要跟你去的所以呢你一定要平常大家彼此在线上或者是在互相的交谊之间呢就要建立好这个关系。那也许你说哎呦这个费用一定很大，那怎么办，我怎么能够花这么多的钱呢？其实各位我不把它当作是一个花费，而是一个投资，你投资在你的亲情，你投资在基督化信仰的传承，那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值得的。当然
我们都有养成这个节俭的习惯，我们不会乱花钱的哈，我们尽量找节省的方法来旅行啊，来吃饭，但是呢我们确实能够玩得很愉快，所以各位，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让我们可以来建立基督化家庭的信仰传承，所以你可以试试看。谢谢。那如果有机会回到教会比较好的设备的时候，哎，你听听，跟你现在所看见完全不一样。我也讲得精彩的多了。就是今天的话，不好意思了，其实他们已经尽最大的努力，昨天测试都还好的，哎，今天不晓得又这个机器又出了问题啊，哎，所以好，那这个片子，如果你愿意，你喜欢，你也可以 copy 去啊，那你可以看看，给我们的孩子们、孙儿们看一看啊。好，各位弟兄姊妹，那对不起，我超过了一点时间啊，这个啊，所以，我们好不好？我们大家一同齐声来读这几句话好吗？父母的信仰具有传递性，父母的信仰具有传递性，父母的信仰具有影响性。你要重视信仰的传承吗？你要建立基督化家庭吗？要不要？要。好，请你站起来。要的人站起来。不要的人坐下。好，我们每个人开口祷告哈。今天所听到的，那你觉得你打算怎么做，或者是你觉得你可以做一件什么事情啊？那我们每个人都开口祷告，求神帮助，这个需要圣灵的帮助，靠自己的力量是做不起来的，特别夫妻之间更是要小心。我们每个人都开口祷告，然后我来做结束的祷告。主啊，我们都站在你的面前。求主你来对我们每个人的心说话，你知道我们家庭的问题，你知道我们夫妻的困难，你也知道我们亲子之间的矛盾。哦，主啊，当我们站在你面前的时候，主啊，求主你来，你的圣灵啊进到每个人的心里啊，来充满他们，来帮助他们，让他们有从你那里来的聪明智慧，知道怎么样子把这一次在大会里头所听见的、所看见的啊，能够带回家里头啊，跟家人分享，也能够在家庭里头实现出来。当他们碰到困难，当他们碰到挫折，当他们碰到难处的时候，主啊，求你加添给他们力量，也给他们有忍耐的心，让他们知道这是值得的一件事情，而他们愿意这样子做，把这个祝福给带给他们的子子孙孙。愿主施恩带领引导，赐福今天来的每一个家庭，那赐福这个教会，让这个教会能够成为荣耀的一个教会，让这个教会在迎接三年以后迎禧年的时候能够看见更多的基督化家庭在这个教会被建立起来，看到这个教会能够更拓展出去，成为在 Toronto 许多人的祝福，以及世界各地当他们的宣教出去的时候成为他们的祝福。我们这样子祷告仰望祷告，都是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谢谢你们，很耐心的